这就是全家人的午饭：一些石板酸辣酱和一筐鸡爪骨做的烧饼。大女儿桑普拉最近来亲戚了，父亲达摩取了2片烧饼，然后拨了一点菜酱，让三女儿阿丽娜送给屋子外面的大姐桑普拉。在尼泊尔的一些民族，女性在经期时不能进家门，吃饭休息只能在屋子外面。桑普拉就坐在门口的楼梯上，揪着烧饼，蘸着酸辣酱。其他人则在屋子里盘坐在地上，围着祖传石板吃着烧饼。只要家里吃烧饼的时候，小包浆就挂在萨拉怀里吃奶。这种掺了鸡爪骨粉的烧饼实在是口感粗糙，比较难以咀嚼，但这就是尼泊尔普通家庭的日常饭菜。萨尔基和阿丽娜早已习惯了这些饭菜，蘸着酸辣酱吃的也是津津有味。不得不说，萨拉家里这个祖传石板还真是不可或缺的物件，平时加工一些调料或者蘸酱还是大有用处。吃过午饭的桑普拉来到屋子后面，这里堆放了今年收割的芸豆。自从桑普拉回到娘家开始，每天就没有闲过，不是在抡洞连家打豆子，就是在准备打豆子的路上。这些芸豆除了用连家拍打处理之外，应该也没有更好的办法了。萨拉家的每个孩子都比较吃苦耐劳，就说桑普拉处理这些芸豆，从吃完午饭开始，一直要忙到太阳落山。眼看着今天的尼泊尔山区又没有多少风，达摩和萨拉取了一片头巾帮忙造风。要是再撒上一些山泉水，那么这2口子真的就是在呼风唤雨了。办法总比困难多。尼泊尔山区虽然落后，但是劳动人民总有自己的智慧。经过达摩和萨拉的帮忙，这些芸豆很快就露出了本来的样子。虽然还有很多杂质，但是用簸箕再筛上2次也就差不多了。收拾好工具，把芸豆放进屋子里，1下午的劳作就处理了半袋子芸豆，这样的效率实在太低。但这就是尼泊尔农村的真实写照。晚饭是一锅红色的糙米饭，还有一些铁板烧茄子。下饭的主要配菜还是这锅绿油油的咖喱芸豆汤。这些咖喱汤的颜色，说句不好听的，确实很像污水。再点缀上几个铁板烧茄子，晚饭也有了一定的仪式感。三妹阿丽娜端了一盘子米饭送给屋子外面的大姐，萨尔基把米饭和汤汁搅拌均匀，抓起米饭送进嘴里，再配上一颗红烧茄子。今天的饭菜很是香甜。一家人忙碌了一天之后，就是安安静静地坐在一起享用晚餐。至于小包浆玩了一天也累了，吃上2口奶也能吃饱。三妹阿丽娜吃饭的时候特别认真，总感觉孩子一直没吃饱的样子。桑普拉的小儿子年纪还小，已经在地上就寝。屋子外面的桑普拉坐在楼梯上独自吃着晚饭，吃完饭就得在1楼的牛棚休息过夜。